The coronavirus pandemic has changed our lives dramatically. 我们也有信心，中国与世界各国能够携手克服这场挑战。万众一心，共同抗疫。疫情是全人类共同的挑战。面对疫情，我们携手并肩，风雨同舟，共度难关。分享了新型冠状病毒基因序列的信息。Let us come together. Together we are stronger. Only together we can prevail. And we will. 风雨同舟，共度难关。相知无远近，万里尚为邻。疫情面前没有国籍，我们祝愿新加坡一切顺利平安。战役路线，我们与新加坡的朋友们同在。天涯海角，枝叶关情。风雨过后，让我们相逢在最美的春天。隔海异地，日月同天。面对疫情，我们携手并肩，希望疫情早日过去，我们相约在花城。我们守望相助，战役必胜。我们守望相助，战役必胜。We should all stay strong and together. 中国加油，新加坡加油。